从康卷加至余卷，是我唯一的出现。结局，魏少与小乔携手登上帝后之位，大乔与比智顺利继承乔家，幸福美满地度过一生，而苏娥皇则落得个无比凄惨的下场。影视海报，小乔当初替大乔出嫁，她虽久居深闺，却自带乔家的独特气质。在魏少攻下孝冈后，小乔未雨绸缪，暗中建立了一条秘密通道，为燕州留了一条后路，即便日后燕州被攻克，也能让众人有逃生的机会。由此可见，大小乔实则是挽救燕州的关键人物。小乔凭借自身魅力稳住魏少，让魏家按兵不动；大乔则与比智携手，死守燕州与魏国之间的重要通道。然而，当时的乔家家主乔越却昏庸至极，他根本看不清局势，还从骨子里瞧不起身为马奴的比智。乔越暗中与梁牙王室勾结，故意挑拨比智和魏少的关系，甚至妄图将小乔重新送给刘演，以此换取梁牙王室的庇护。这等行径实在是愚蠢透顶。其实，从刘演初次向小乔提亲时，就不难看出梁牙对燕州的轻视态度，乔越却还执迷不悟，将燕州的安危寄托在梁牙身上，无疑是自寻死路。更可恨的是，乔越还妄图挑拨大乔和小乔姐妹间的感情，妄图坐收渔翁之利。小乔看清乔家已无可救药后，便不再执着于维护乔家，而是与大乔联手，计划将比智扶上家主之位，这自然需要魏少的协助。结盟之后，他们立刻遭到了梁牙王室刘演的眼红与忌惮。刘演害怕魏国崛起，便娶了号称有凤凰命的苏娥皇，还与乔越联手出兵。可他们哪里知道，魏少出兵只是为了重建永宁渠，以及给乔家一个教训，让其时刻活在恐惧之中。梁牙王室因贪心不足，最终被魏少和比智联手击败。结局中，魏少统一各国，登基称帝，小乔成为唯一的帝后，比智与大乔接手乔家，坐镇燕州，收获幸福。唯有苏娥皇坚信自己有凤凰命能成为帝后，却在3个深爱她且权势滔天的男人相继离世后绝望自尽。折腰的最新剧情里，玉楼夫人苏娥皇要来给魏家祖母徐夫人过寿，朱夫人一听消息兴奋不已，说起当年旧事来就根本停不下来。要不是儿子魏少在一旁不停咳嗽提醒，朱夫人差点就泄露了儿子与苏娥皇当年未成的亲事，搞得刚对小乔动情的儿子提心吊胆。可他不知道，聪慧如小乔早就看出了魏少的异常，更何况府上还有个表兄正伺机破坏乔魏联姻，他和苏娥皇之间的那段旧情根本就瞒不住。小乔一叶知秋，忽然就明了为什么魏家不恨侵占新都的边州，却死咬马前卒李肃和不援军的乔氏。原因细思极恐。01说起魏国仇恨燕州14年，乔家人虽有愧疚，可委屈也不少。14年前新都失陷，本就是魏国与边州之间的战事，燕州是说过同生死，共进退，可若因此被拉入战局，也实在太冤。更何况战争本就不是乔魏两家说了算，这关乎魏国与燕州两地百姓安宁。乔归作为新任燕州牧，最重要的是向燕州百姓负责，他为侯保护属地不受侵犯理所应当。燕州调度军力援军魏国，则需要向刘氏皇族交代。归根究底，魏氏一族的仇恨真是好没道理。魏国遭受外敌入侵，燕州援兵是情分，不援兵才是本分。乔家只是不讲情义，却没有不讲道义。要不然，燕州干脆来个落井下石，甚至与边州一同分而食之，岂不快哉？可魏少只说杀李肃，诛乔贼只敢针对边州的马前卒李肃和不帮忙的乔家，对派兵入侵的边州和占了新都的陈家却是丝毫不提。这到底是柿子专捡软的捏，还是借报仇之名欺乔家后继无人呢？毕竟燕州乔家上任不久，子孙不旺，是众所周知的事情。如此说来，魏家报仇不喊陈贼，却口口声声只喊乔贼，到底是吃软怕硬，还是早有预谋？或许交好燕州本就另有目的，那句魏国有水，燕州有兵不就暗示了一切吗？
这句话隐藏着一层深意，燕州兵力不强，至少远落后于魏国，若不幸卷入两国纷争，下场很有可能就是被吞并或依附于人。而修好永宁渠，魏国不仅引来了灌田的水，国富民强指日可待，更妙的是往燕州附近屯了兵，这和某漂亮国到处驻兵有啥区别？另一方面，边州强大有目共睹，在刘氏皇族衰落之后，是这乱世之中最有可能逐鹿天下的一方势力。果然，应了那一句神仙打架，小人遭殃。乔归只想发展燕州，终于结盟了强大的魏国，却被要求一起对抗更强大的边州。于是天降大锅，弱小的燕州左右为难。援军可能元气大伤，有被吞之险；不帮则会落入孤立之势，同样无异于自掘坟墓。你说乔氏到底冤不冤？除了不太立得住的杀父之仇，魏国与边州还有夺妻之恨。要知道，苏娥皇在嫁入边州陈家之前，可是魏少青梅竹马的未婚妻啊。苏娥皇来自中山国宣平侯，出生时满是异香，额戴牡丹，被批命格极贵，国母之相，而娥皇二字就是他藏不住的野心。可纵然中山国与魏国世代姻亲，苏娥皇与魏少已有10多年情谊，他依旧选择弃了与魏少的婚约，转身嫁入了天下第一势力边州。一方面是魏国虽不错，却不够强大，护不住他的国母命格；另一方面又何尝不是他入了边州穆陈祥的眼，有了更好更强大的联姻对象。魏家口口声声宣扬乔氏不帮忙是背信弃义，难道苏家背弃婚约就不是背信弃义？难道边州陈家没有入侵魏国，没有屠杀新都军民，没有夺魏国婚约？可奇怪的是，魏国上下从不讲边州半句不是，更对嫁入边州的前未婚妻欢迎之至，只对不帮忙的乔氏口诛笔伐，就连诛杀李肃也从不提他是边州大将。这是不想吗？可不就是看人下菜碟吗？写在最后，那么魏国到底恨燕州乔氏什么呢？恨乔氏没用身躯抵挡边州入侵，恨乔氏不曾伤了元气被魏国吞并，更恨乔氏不帮忙导致魏国落寞，丢了与中山国的联姻。他们恨得太多，可他们的恨属实欺软怕硬，恨来恨去，只敢恨小喽啰李肃入侵，只敢怨兄弟胆小不帮忙，却半句不提自己得罪了小喽啰背后的大 boss。 他们不敢说自己不够强大，差点被灭门，更没脸替自己差点就连累了小兄弟。当然，也有可能他们的眼界如此，只看见眼前的李肃和燕州乔氏，看不到幕后主使边州陈氏，甚至也不敢想边州之祸或起因于觊觎国母命格。可如果是这样，那魏国之所以落寞，不就是顺理成章的事情了吗？全网曾经疯传魏国背景参照于三国时期的吴国。初时我以为是因为二乔嫁入这一桥段，魏国被网友们调侃。可如今看来，不管欺软怕硬还是眼界不够，魏国可不就是彻头彻尾的江东鼠辈吗？你们觉得呢？